近日 ，BLACKPINK 在 KOGPT 主办的 WIB 印度尼西亚 K-pop Awards 上演唱了热门歌曲《Love Shakers》。虽然粉丝们很高兴，终于再次看到了 BLACKPINK 四人的身份一起表演，但是在高兴的同时，很多人都惊奇地发现，智秀的造型或者说是服装，似乎和这位偶像不是那么匹配。爱豆的一切造型都是要受到人们的监视，他们的着装总能引起粉丝们的争相效仿，因此服装是他们时尚的重点所在。智秀在表演中穿了一件灰色的个性衬衫，上面叠加一件格子胸衣，然后就是蓝色褶边裙和黑色紧身衣。而配饰方面，智秀戴着一条金项链，看到这套造型，粉丝们都炸了，这套衣服根本不适合智秀的身材。还有人说，这是他在 Love Shakers 舞台上穿的最糟糕的衣服。在此之前，智秀总是穿着深色的衣服，网友们都说他的舞台服装设计理念很差，并没有增强他的身材，而其他成员都会穿着艳丽的颜色来衬托他们的身材。正因为如此，智秀的粉丝们开始怀疑设计师是不是故意让智秀穿上不好看的衣服，也有人觉得倒是智秀的视觉效果挽救了这些糟糕的服装。在不同的声音下，许多粉丝们开始要求 YG 娱乐公司更换 BLACKPINK 的造型师，另一些人则希望智秀可以早日 solo 出道，这样他在选择服装方面就能有更多的自由。对此你怎么看呢？欢迎留言。爱豆韩娱社每日解说最新韩娱，欢迎点赞和订阅哦。